别打呼噜，只需一壶茶。人到中年，心宽体盘，工作太累，躺下就打呼噜，影响枕边人休息，对身体也不好，会造成呼吸缺氧、记忆力下降，对心脑都有损伤。醒后会觉得很累。来试试这个茶——酸枣仁桑叶佛手茶。酸枣仁安神、养肝宁心，桑叶清肝散风热，佛手疏肝和胃。独立小罐装，1盒30罐。一共是13味原材料搭配，加入适量清水，放入养生茶，熬煮10分钟即可，可熬煮3到5次，每天多喝几杯，远离呼噜，让你睡眠从此安心。